今天的光临哈，我们这几个星期都知道，那个竞争很激烈，尤其世界书香日，这个时间很常常时间会撞哈，有一些很多类似的活动，会把我们的观众都分稀疏了，分得很稀疏，所以特别感谢今天来支持我们活动的朋友们，哦，我是何一凯，孔子学院的助理院长。大家，我每次都会说，大家只要一看到我，就知道院长很忙，所以特别要跟昭成说一下，那个道个歉哈，院长他非常重视这些活动的，所以他只要能够来，一般都是他亲自主持的，不过通常他不是出国啦，今天是有别的活动撞时间啦，所以真的没办法，所以我就来代班啦，今天这个名师经典基本上大家可能都知道，我们有些熟悉的面孔，我们每个月的最后一个星期六在国家图书馆这里办一个公开讲座，希望可以做到很有特色，很平衡，就是不会太学术性太专，可是同时又适合大众，可是同时又有一定的水平，所以像昭成这样子，我们请的讲者都是本地的学人，那在各个语文史哲各个领域方面，就他们的研究专业来说，尽量找一个点来跟大家分享，然后深入浅出的跟大家分享，然后到最后可以再交流一下。好，我们今年是我们新加坡开埠200年，所以其实我们平时很多的一些讲题比较偏中国方面的语文史哲方面的一些课题，不过今年我想说时而有像今天昭成要找跟我们分享的一些本地华人华社文学等等方面的文坛等等方面的一些课题也非常有意义啊，那我就不多说，得待会儿交给他，我想我就赶紧先介绍一下今天的讲者曾昭成博士。他今天我很高兴，因为这个是老朋友了，还好院长不在，我就有机会来跟他坐在一起，很久不见了，他其实以前我们中学的同学，不是同学，你们小我一点，我们是一样的校友，海星的校友，他比较小一点，所以那时候在学校不认识，我们是要到大学，其实大学也不一样，我在北京，他在上海，不过我们都是 PSC 比较早期派去中国念书 的留学生，不过还好他们那时候年轻会玩，所以自己跑去北京找我们，所以就有机会认识跟交流，回到新加坡其实也蛮遗憾的，就是没有什么机会交流，你在教育部对吗？在教书，可是又不同届不同学校，还是他的哥哥昭鹏在报业，也就没有什么机会交流，不过还好时不时在朋友的聚会会碰到。这几年更难，因为昭成他到了美国耶鲁去深造，最近刚回来，他是我们的学术新星啊，在国大任职在教课，所以这个非常难得，他积累了这么多年的一些经验跟研究，今天来跟我们分享其中一个。基本上今天的课题，大家前几天有留意报纸的话，也应该看到整版的一个文章。不过我相信今天他不会重复那个，你不要担心哈，昭成很专业的，可以亲自听他在分享一些其他方面哦，甚至待会儿可以交流，我觉得很难得啊。不过之前有读过那篇文章，我想是很好的一个预设啦，一个准备啊。那虽然很熟，可是我还是不能免俗，还是要正式的念一下他的介绍。好，那曾昭成博士呢，他现在就是在国立大学新加坡国立大学中文系当助理教授。刚才我们说了，他刚回来任职。复旦中文系的本科，剑桥大学亚洲与中东研究哲学硕士，汉学专业。刚才我们提到他的博士就是在美国，之前在美国那个耶鲁大学东亚语言与文学系的博士学位。
大家看到他分享的题目，大概也就知道他的主要研究兴趣涵盖中国现当代文学研究、华语语系研究、偏新马文学专题，所以就跟今天比较有关系的哈。还有其他的离散研究与东南亚研究等等。好，所以我想事不宜迟，先交给昭成。待会儿他讲完之后，跟一如既往，我们到最后大概15-20分钟再有一个交流时间。好，来，昭成，请。那各位下午好，我想大部分的，说不定全部人都知道嘛。今天下午其实在醉花林有一场鲁迅在东南亚的新书发布会，还有就是不是鲁迅在东南亚，是五四在东南亚的新书发布会，还有五四与新加坡的研讨会。所以非常感激大家选择今天来聆听我的报告。那么我在这里也很高兴有机会跟大家交流，那么还希望各位多多指教。那我们看到屏幕上就是我今天报告的题目，零三天希腊人与战前马华社会的族群认同。那么这是今天报告的大纲。首先我想向大家引介就是零三天还有他的作品为主题的研究概貌，那么接着进一步介绍作家的生平经历，随后是讲故事时间。我到时想跟大家分享这篇很有意思的小说希腊人的主要内容，那么与此同时穿插说明小说不同版本的情况。那么我希望我的那个版本介绍大家放心不会做得很学究，就主要是跟你说的有些关键的情节它有哪些不一样的地方，那么这些不一样的地方会刺激我们思考。那么最后一个板块我将谈到小说在1930年代被卷入的一场文坛论争，那么借当时论争忽略的一个细节来解读小说的一个关键部分。所以其实我希望这个故事会引起大家的好奇啦，因为我最初接触的时候真的觉得是个一篇非常奇怪的小说。那么想先请问各位首先做一个小调查，在座的各位有谁听过零三天的，是不是可以举一下手，就是在今天上就是来听报告之前。那么没有的话没关系，那么如果接下来有机会接触到的话，我们都会知道那么零三天它是马华新文学史上写的那部很出名的长篇小说《浓烟》的作者。那么《浓烟》是马华文学史上的第一部长篇小说。那么这是左边是1936年版本的那个封面，右边是青年书局2005年给他出的简体字版本的封面。那么它是具有里程碑意义的一部的作品呢。那么作为一部具有文学史开创意义的作品，浓烟其实已经引起了不少研究者的兴趣。那么目前的研究成果包括，那么首先是莫以美他收录在研讨会论文集东南亚华文文学里的那篇文章Thick Smoke Problems of Chinese Education in 南洋，他是从就是南洋华侨教育的角度来解读这部长篇小说的。那么再来是郭秀宁根据他的硕士论文写成的另外一篇文章长篇小说浓烟的多层面意义。那么不久之后则有就是马华文学馆馆长，就是在我们罗浮海峡对过的世古莱的南方学院那里的就许通元先生，他写的一篇燃烧的华教浓烟零三天首部长篇的马华文学经典论。那么这边值得跟大家分享跟介绍的是，这篇论文里面除了提到浓烟这部作品之外，他其实也提到了浓烟的续集叫热胀，所以他不只处理了一篇零三天的一部零三天的长篇小说，还处理了另外一部他的长篇作品。那么再来就是李选楼先生的专著，他2015年出版了战前新马华文小说的乘船与流变，其中有专门讨论浓烟的章节。那么最后是我自己论文里头的第一章，也关注浓烟里表现出来的那个不同的很有意思的书写策略。但是我今天重点要讨论的文本不是零三天这部具有里程碑意义的长篇作品哦，像刚才易凯说的，我有些东西已经在就是刚过的星期二的文章里面提过了，所以今天谈的不是浓烟，
而是少有论者触及的一篇短篇小说，叫《希腊人》。那么我之所以会注意到这篇林参天的作品，是因为在读博阶段翻阅了方休先生的《毛华新文学大系》，我当时特别关注其中收录的有关各场文艺论争的材料。那么其中一场叫做《现实主义与朋友主义的比战》当中，林参天的希腊人是讨论的焦点之一。那么在座的各位如果有史料勾陈的经验，你们就会晓得，就战前马华文学因为材料已经毁损或者散佚，所以非常难有突破。那么希腊人这篇小说貌似有一段相当复杂的出版经历，虽然具体的人事细节已经不可考证，但经过一点爬书的工作，我们其实目前至少知道它有不同的版本。那么今天就由我来向各位介绍不同版本之间的异同，还有那场战前马华文坛的论争。那么我想借用这些文学材料之外的一些历史文献，也来勘探小说中希腊人这个具体的称说如何折射马华在地社会驳杂重层的身份认同。那么在今天进入讲座的具体内容之前，我想有必要回顾一下作者林参天的生平，还有迁居南洋之前的经历。因为我想也不是所有人，我不可以假设所有人都看了我星期二的文章嘛，所以还是要我觉得多少重复一点内容，特别是对这个人物有一点就是身世经历的了解。他1904年出生在浙江省滁州地区，也就是今天丽水市一带的地方。那么多年后，他回顾自己的文学养成经历的时候，他述及童年时期父亲出外办学，留了他自己一个人在山州里放牛种田。那么当时他已经小学毕业。那么工余的时候，他喜欢阅读章回小说。但真正的文学启蒙则发生在五四运动之后。当时有个北京大学的学生回乡，给他们乡下带了北京晨报副刊的核定本，林参天因而接触到语体文，也就是当时用来创作新文艺的文体，感觉焕然一新，认为那些无论是形式上或者内容上都和章回小说迥异的作品表达了现实的生活。1922年，他到杭州升学。那么，据他忆述，在那座和上海毗邻的城市里，一个广大的文化领域才在我的眼前展开。所以，林参天在西子湖畔接触到更多五四新文艺的书报，也涉猎了鲁迅、茅盾、郭沫若、叶绍钧等等名家作品，也还旁及外国名著译作。他进一步领悟到文学不是茶余饭后的消闲读物，而是文化战线和政治战线上的威力强大的武器。那么1926年，我这里漏了一行，就1926年他在杭州毕业之后的隔年，也就是1927年，他渡海南来。那么1927年上半年，他从中国南渡之际，他其实还没有投身创作。所以从这一点来说，我们不能把林参天算成是南来作家或者南来文人，他只不过是一个应该是师范学校毕业的学生过来而已。尽管如此，他的马来亚经历却和这两个范畴的成员有很多相似的地方。首先，他在抵达异乡之后就加入了在地的华侨教育工作，所以他是教育工作者。跟很多的南来文人跟南来作家一样，我们想到其实比如说老舍他从英国离开英国之后，就经过了新加坡，在华侨教育华侨中学待过一阵子。那么再来，除了加入本地的那个华侨教育工作之外，林参天也和好些报界和文教界耕耘的南来文人一样，是最早在新加坡登岸的。所以他们离开中国最早登岸的地方是新加坡，不是马来西亚的其他地方。那么在新加坡岛上，他结识了一批马华文艺的拓荒者。1927年下半年，随同一个很有名的人物叫谭云山，去了半岛东岸的马来属邦丁加奴，在那里的中华维新学校执教。
那么1929年他离开丁加奴，先去了马来亚西岸的另一所华校，最后1932年落户吉隆坡。那么值得再次强调的是，在这里啊，就林三天的创作生涯是在马来亚开展的。他1929年起为马华文坛的副刊《原地》供稿，文类最初只涵盖戏剧和文化评论。从他后来创作的字数，我们了解到，他当时其实已经开始构思长篇小说《浓烟》的内容。就1929年，他就已经想要写《浓烟》了了，但是他却迟到1935年才动笔。那么完稿后不久，他接到父亲病逝的消息，所以回国奔丧。那么1935年返乡的林三天，他身边带了刚完成的《浓烟》的书稿，原本是想在回程的那个船上再修订一遍，可是后来他到了上海之后，却决定试一试自己的运气，那么把他的书稿寄发给出版社。那么书稿得到著名编辑傅东华的赏识，隔年作品就被收录于著名的《文学社丛书》。那么1936年《浓烟》由上海生活书店首次发行。那么1936年其实是个特殊的年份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印象，就说当时后来消息传回到马来亚之后，很多人说就《浓烟》在上海出版得到了热烈的回响。其实就我自己涉猎的材料里头，我觉得感觉上不是这样，因为他运气其实不太好。他小说七月份出版之后不久，鲁迅就过世了，所以铺天盖地的那些报道，不管是期刊或者报纸，其实谈很多很多的鲁迅，所以等于是这个作品是在中国文坛上几乎是被淹没的。还不止鲁迅，后来高尔基也死了。那么就一直一波接一波的把这部作品就是等于是淹埋了啦。那么就刚提到，刚刚就是介绍的时候，易凯提到我星期二配合就是早报文艺城策划的那个从新文学到新华文学的特辑，写了一篇关于林三天的文章。那么刚才我提到的作家的经历，我其实勾勒了一番，但是又于篇幅没有进一步介绍林三天的身份背景。那么他的身份背景里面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元素。那么根据新马文坛的另外一位先驱作家韦蕴，他在文章里提到他1940年代跟林三天碰面的经验，他就这样回想哦，他说他也就是林三天，微阔的脸颊和浓重的江浙口音的普通话，再再都表现了这个上海文人的特色，有益于闽粤源流的文化人，所以给我的印象极深。那韦蕴话里把上海人和闽粤人对比哦，只设了一道眼下鲜少人提及的华社内部的分界。就是根据沈林燮的研究，上海人和有时通用的外江人的称说，基本上可以归入三江人的范畴。我们大概可能有些人有听过三江人这样的说法。那么他三江人其实指的就是非闽粤来的南洋移民。那么如果大家近期这样讲太抽象的话，那么如果大家近期读了王庚武教授去年出版的回忆录《此处非吾家》，是一本英文的著作，你们就会发现到原籍江苏泰州的王教授他们家族南迁的故事，其实就是一个外江人，一个三江人家族在南洋落地生根的故事。那么这个我就留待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跟进去看。就是他们从江苏泰州过来之后，生活在一群讲广东话讲客家话的人当中的一种奇特的经验，你们可以自己去找来看。那么我们回头过来多了解所谓三江人这个华社族群的内涵。那么根据赵荣他在新马文艺词典里面这样定义外江人哦，他说是一句广东的俗语，那么指的是闽粤桂，就是包括广西三省以外的华人啊。那么这是赵荣的定义，所以其实我看到材料里头莫衷一是了，这边提出来给大家参考。那么做的比较细的，其实是后来我在一篇期刊文章，一个叫沈林燮的
研究者他归纳出来的这样的一个定义。那么这边我给大家现场做一点翻译哦。就说他讲三江人这个概念基本上有三个层面。首先它是一个地理的概念 a geographical concept， 它是一个口头上称的称说的标签colloquial label， 然后再来它是一个政治社会经济地位的一个标记，这是 political social economic position。所以三江人他其实有好几个就是在社会上有好几个一个称谓哦，有些人直接把他们叫做三江或者上海人，甚至更广一点会把他们叫做三江帮，the 三江 clan。 所以我们进一步如果去看的话，就逐一每一个层面去看的话，首先三江它作为一个地理概念，它包括的是根据沈凌燮他自己的定义，是三个带有江这个语速的省份，就是江西江苏和浙江。但是三江人他偶尔也会跟上海人这样的一个称谓互换通用，就是在社会上会有人这么叫他们嘛，就是把他们叫做上海人。那么等一下我会进一步的细谈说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层误会。我这边想跟大家强调的其实是最后一点哦，就是三江帮它具体的意思后来发展成为了一个非常应该讲非常具有概括性的一个称说。那么它指称的是那些非南方的在南洋一带非南方的中国移民，所以他这边讲说 used to represent all non-southern Chinese peoples。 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整个三江的三江人这样的一个称说具有三个面向三层意思。那么三江人会被误认为上海人，其实关涉更多的是很多人对中国地理的陌生，就刚才不小心按到的，就我们注意看那个蓝色的部分。那么三江人会被错认为上海人，主要是因为在那些行政的单位里头，那些英国殖民地官员还有那些海峡华人的特别是在海关那边处理行政事务的官员，他们对非南方的中国移民不熟悉，或者认为所有从上海上船然后来到南洋的人都是上海人。所以因为这个原因，所以很多的就是非闽越来的中国移民来到了南洋，来到了新马一带之后，就被其他人唤作是上海人。那么在这样的一个社会背景下哈，我们可以想象作为新马华社主流的闽越移民，从他们的角度来看，林参天属于外江人的群体。那么最有意思的是，外江人的身影经常出现在林参天的作品里，所以从某个特定的角度概括，长篇小说《浓烟》讲的就是两个不懂闽南方言的外江人，他们去到一所由福建人主导的小学任教而发生的一连串的事情。所以里头有很多的那种语言不通的争执的误会，甚至一些诙谐的场面。那么我今天要谈的短篇小说《希腊人》的两个主角恰好也都是外江人。所以这边为什么我今天花一点时间跟大家介绍这个外江人的概念，那么我在星期二的那篇文章里面就只字不提嘛。所以这个外江人的这个身份背景能够帮助我们等一下来理解希腊人这篇小说的内容。那希腊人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小说采用第一人称的视角，这个我是一名刚来南洋不久的新客，任教在一个叫做梯部的地方，部就是商部的部。我就是叙事者，他注意到住在他学校旁边的亚达屋里有一个老回教徒。这名回教徒引起了他的好奇，因为他整个外貌非常的奇怪，他身穿广府装，但却说马来语，还念可兰经。他头上有时会戴着一顶只有去了
卖家朝圣之后才能戴的小白帽。就叙事者的学生后来纠正了他老师错误的印象，他对学生跟老师说，首先老先生不是马来人，他是一名老华侨，并且还会说国语，也就是民国时期开始推展的现代标准汉语。那么这名教师在了解了自己不会有语言的障碍之后，他决定去找就是老人家聊天。那么接下来就整篇故事就是老人家还有这个教师之间的一个对谈。那么除了老人和他家人偶尔用马来语交谈的情节，整篇小说其实就刻画了这个教师和那70岁的这个老华侨之间用国语进行的对话。那么老人跟教师分享了他从19世纪末从中国来到南洋这种漂泊的生活。因为康有为在当时南洋一带推动兴办华校，这个老人家后来在马来亚的梯部就当起了门管老师，并不是因为他有学历，而纯粹是因为他来自中国的北方，那么他的家乡话比较接近当时推展的这个官话的教育。那么还教了，所以他在马来亚教了几年的官话，那么官话也就是国语北方话的前身。那么这个老人家其实并不想当老师，他对教育的兴趣其实不大，他其实一心想当头家，所以决定辞职转行。那么他通过自学成为了中医，那么开了一盘药店，就慢慢的生意也做了起来，娶妻生子，生活幸福美满。但是好景不长，就一场大火把他的药店烧光了，那么随后他的妻子病故，他在走投无路的情况下只好把他1岁的女儿过继给一户马来人家当童养媳。那么老人的第一任妻子应该是南洋的妞娘，因为他在谈话中提到说迎娶马来亚一带的妞娘花销非常大，他以前能够负担，但眼下就已经没有办法了，所以他只好改信伊斯兰教，那么娶了一个马来太太。这其实是一个很奇怪的故事嘛，对吗？就是一个北方来的中国移民，从中国内陆漂泊，一直到了就是从暹罗一直来到了新马。那么开始在学校教书，后来想当头家开了店，但是后来店烧了，那时候没有保险吧，我想，那么所以他就等于是就是非常的潦倒。那么他还是想就是成家立业的，所以后来因为付不起，再也买不起一个牛娘的新娘，他决定改信伊斯兰教，娶了马来人的太太。那么叙事发展到最后这个新课老师询问老人的祖籍，这边就开始更有意思了。小说的那个题目就来源于最后的这一段对话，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看看这段对话是怎么描述的。我这边把文本切成三个部分因为其实有三块内容我想跟大家分享的。那么首先就是说叙事者开始问这个老华侨说，哎，您府上是中国哪一省？然后那个老人家就很奇怪的说他已经忘了他说我也记不清楚了，这里的马来人都叫我希腊人，所以我也承认是希腊人。所以首先他说他忘记，再来就是说他说因为这样子，所以他就跟随在地的马来人把自己叫做希腊人。然后在这个节骨眼上就把那个叙事者给搞混了。他就问他说，希腊人你怕是弄错了吧，希腊在欧洲，他们是白种人。他不只从地理上，他还从种族和族群上面来跟他讲说，你不可能是希腊人。那老人家竟然就问他说，那请问中国是不是有一个叫希腊这样的一个地方啊？那么叙事者就是那个教师很肯定的跟他说，中国没有这样的地名，是你自己弄错了啊。那么这段交谈你本来以为就可以说服他说这样其实你应该是在胡说八道这样子，但是其实没有。那个老人家接下来决定写字给那个叙事者看，他就说不会错的，我还可以写给你看。
所以就从口头交流变成是我用写字来证明给你看说我是希腊人。那么他就在地上写了三个字，那么在希腊人三个汉字，那么还跟那个教师求证，然后教师发现说其实他把三个字都写对了，但是还是跟他说你其实不是希腊人。你们看到就是中间的那个部分就是在两个红线的中间的那个区块，开始是那个老人家说不会错的，我还可以写给你看。那么他就开始拿起一个椰叶饼，然后就写在那个白灰色的泥粉上，那么希腊人三个汉字，那么写的不是很坏，然后他就跟那个教师求证，就说自己字写的非常丑嘛。那么尽管那个教师第二次的跟他讲说其实你真的不是希腊人，你是你是中国人，他还是那个老华侨还是觉得自己是希腊人。那么那个叙事者就决定问他说这样那些马来人具体是怎么发音的，他们是怎么说的那么所以我们看到最后一个区块那个我就说马来话是怎么叫的呢，那么这边就有三个字出现了，托尔克。那个老华侨就这样慢慢的发着明晰的声音，然后变成是教师变成好像是学生了，他就重复了那三个语速，托尔克托尔克是什么意思。接下来到这个部分就开始讲说托尔克会不会跟土耳其有关系，因为据他所知土耳其是回教国家。但是其实我们想就说这篇小说等一下我会说到是1937年写的，其实1937年的时候土耳其已经不是回教国家了，他们世俗化运动在1920年代23年这样子就已经完成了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说这是一个当时人的认识我们觉得至少我觉得非常有意思那反正这场对话是没有结论的，所以最后讲到最后我们看最后一行他最后教师回家，然后他让老人家回去吃晚饭，那么在归途我的脑子里还萦绕着希腊人这个疑问。所以整篇故事就以最后这个部分的对话来结束，那么小说的那个篇名来源于这个部分的对话那么特别有意思的是这篇小说其实有好几个版本，有些细节对照起来非常耐人寻味。它首先完成于1937年，像我刚才说的，那么隔年分三期，就1938年3月25号26号和28号首次刊登于新州日报的晨星副刊。那么非常有意思的是我就是在应该是楼上吧的缩微胶卷里面查到的，所以谁要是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找来看看那么1938年登在晨星之后，1939年他刊登在上海著名的期刊鲁迅风。那么这边值得留意的是小说的题目除了希腊人之外还多了副题那么这个副题叫做被遗忘了的事之一那么结尾却改成于是我就回到学校来。其实大家不知道还记不记得刚才我们读的那个其实是原版的那个结尾是我的脑海里还萦绕着希腊人这个问题但到1939年的版本竟然就变成是于是我就回到学校来，我觉得不知道为什么就整个结尾是扁的那么这个结尾延续到1951年韩蒙在香港主编的这本南洋作品集《投家和苦力》当中。那么最有意思的是到了1951年的版本那个副题消失了那么我们就开始想这个副题可能是什么意思就是如果是林参天自己添加的就是被遗忘了的事之一，那这件事究竟指的是什么事，这件事又是被谁遗忘了呢
难道被遗忘了的是指的是小说里的老人遗忘了祖籍，还是说叙事者他自己遗忘了这场相遇？我们其实不知道，但是我们在比对的时候就发现这些非常有意思的细节。那么最后一个版本哦，是1960年就是青年书局出版的林参天短篇小说集，叫《余哀》。然后这边最有意思的是结尾的部分，它恢复了原版的结尾，还是那句在归途，我的脑子还萦绕着希腊人这个疑问。所以我们这边看就是来来回回哦，就是结尾的有一些周折，然后那个有一个副题只出现在一个版本当中，那么这间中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我们不一定了解，但是它可以加深我们对小说内容的认识，等一下我们可以来讨论一下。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谈一下，就希腊人他最早在新州日报的晨星副刊出版之后，被卷入了一场现实主义和朋友主义的论战。那么根据方修整理的材料，整场论争发生在1939年2月到4月的《晨星副刊》，所以感兴趣的朋友，你们其实就可以去找《马华新文学大系》的第二卷，里头的这些文章都在里面。接下来我谈到的内容都在里面，所以内容围绕着两部作品展开，一部就是林参天的《希腊人》，再来是铁抗的《试炼时代》一部中篇。那么历时两个月的讨论当中，各方对现实主义的内涵还有操作方式莫衷一是哦。这边我就很快的跟大家稍微说一下，就是论辩双方他们自己的那个观点。那么我们先看左边，就是张天白的部分哦，他的看法是说，铁抗出版在南洋出版的这个中篇小说描述了中国境内大后方在抗战时期的情况，但却是用想象还有报章材料的混合，用从侧面去琢磨的，所以他觉得是一种真实性的流失。那么相比之下，林参天的希腊人经过了长期的考察，有产生在作者自身的生活体验当中，所以才是真正现实主义的作品。那么铁抗也就是试炼时代的作者，他我觉得不知道很奇怪，就当时的作家都不用自己就是惯常的笔名，或者他们有很多的笔名，所以不用那个贴附在那个作品那边的那个笔名，化用了另外一个笔名叫金剑来提出他自己的异议。他就说他不同意张天白的看法，他认为除了将亲身经验化作直接素材，间接素材比如说报章新闻，比如说各类通讯，也可以促成现实主义的作品，因为像新闻一般的间接素材也带有真实性，和虚构的素材不一样。这是金剑也就是铁抗自己的看法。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基础上，他更进一步的发表他的观点，认为说文艺的现实是艺术的概括，在归纳了个别的现实之后，找出了共同点，使这个概括有了具体典型性质的一个现实的形象。所以就是来来回回有非常就是我觉得其实讲的并没有很清楚哦。我们在下面多一个部分，我们也看到其实就是绕就缠在一起他们的观点。然后张天白就反驳，他觉得自己其实没有否定间接素材啊，他强调的是除了书面的材料和短期的口头采访之外，作者仍然应该设法实地调查，积累丰富的生活体验。因为对他来说，我们虽然容许间接的素材，但它至多是一个配合，是一个次要的东西，主题还是应该属于直接素材的。我这边打错了一个字。那张天白他进一步的聚焦现实主义的内涵，就进一步的深发说，对他来讲现实主义就是写实主义。那么希腊人他比试炼时代更好的原因就优点更多的原因是，他不是坐在新加坡去写华北的故事那么这边其实就是讽刺试炼时代啦。那么
希腊人他能够真实的表现八八阶层没落的悲哀。那么如果失恋时代希望成为标准的现实主义创作，对张天白来说应该是铁抗去到炮火声中的后方产生的。所以等于是这样的一个逻辑其实就很奇怪啊，就是说你如果要写战争的话，你一定要去到有战争的地区去创作。嗯，那么对此铁抗不以为然，他的看法是现实主义不应该只说明现实的真实，它不应该反映，不只应该反映已存在的东西，而要写未来的根本轮廓，所以要有一个对未来的一个谋划。那么在他看来，希腊人写出了中国人马来化的原因，却没有主动地指出马来化中国人的未来，这是他诟病就是零三天希腊人的地方。那么他后来重申，现实主义不止于客观的如实的描述，它也不是单纯有了直接现实题材就能够保证一定会有现实主义。那么最后他更发展出什么前期现实主义啦，然后还有什么新写实主义这样的称说，来试图进一步深化那个讨论哦。但是我们看到这样的一场论争当中，我在就是读博士的期间接触到这些材料，就对希腊人这样的一个故事内容感到非常的好奇，因为其实他没有把故事内容跟我说嘛，对吗？那么也因为方休的大戏他其实收录了失恋时代，却没有收录希腊人啊。那么等于是说还有这场论战的材料啊，那么他在作品的部分收录了失恋时代，却没有机会让你去读希腊人，然后来你自己作为一个读者来比对这两部小说。那么所以我这边就决定去把希腊人挖出来看。那么我们从方休的处理当中也可以看到方休在这场论战当中的立场吧，我觉得我们可以揣测出来。那么我刚刚带大家接触了论辩双方的观点，你们有没有发现到一个非常奇怪的现象，就是吵来吵去的无论是张天白或者铁抗或者其他参与论战的人，他们其实都对小说中叙事者的疑惑置若罔闻，就说为什么是希腊人，这个细节其实他们是没有处理到的。就所以我就会有一个疑问，希腊人这个称说在1920年代和1930年代的马来亚究竟意味着什么。那么我报告的最后一个部分就尝试给大家提供几条解答的路径。那么首先小说里的我们进入文本解读的部分了，就首先这个小说里的梯部指的很可能就是林三天他最初执教的学校的所在地区，也就是马来属邦丁加奴，就 T for Terengganu。那么他其实在一些他的非文学创作的一些篇章里面也提到他在梯部待过，所以有几重的举证啊。那么老穆斯林和教师都会说国语，那么这意味着两个人其实都不是源自闽越两省的移民。所以换句话说，我们读到的希腊人他利用采访的一个叙事的形式说了一个有关两名外疆人相遇的故事。那在故事里面呢，老穆斯林为什么表示自己忘了祖籍地？那么正好我知道说英国殖民地政府曾经在马来亚做过人口普查，那么我于是就查了1931年，也就是最靠近小说创作年份的那次普查的数据，然后发现包括新加坡在内的英属马来亚共有16个国籍为希腊的居民，然而却通通不在丁加奴。我们来看一下啊，所以这是我摘录自就是马来亚就是英国殖民地政府在马来亚做的人口普查报告的数据。我们看一下 Greek 这个部分，他说有16个人，那么有4名男性和12名女性，那么他们分布的地方其实海峡殖民地有10个人，然后就是在马来联邦有
有另外六个人，所以等于是马来联邦和海峡殖民地就已经囊括了那十六个希腊人了。这是假设是希腊人真的是从欧洲来的那几个人啊。那么我们进一步的看一下，就是 other Malay states 其实指的就是不是马来联邦，我们把它叫做马来属邦，就是 unfederated Malay states。那么我们看一下，就是丁加奴，它数据都是零啊，所以换句话说，我们可以得到确定说，这个东西它不是有一个实质的，它不是指真正来自欧洲那个国家的希腊人，嗯。那么这样看来，当地的马来人他把老穆斯林换作希腊人，并不是误会他真的来自那个欧洲的国家，而是马来人的这标签行为，他揭露了一些具有草根性质的族群标签。那么这些在草根一带流通的这些族群标签并没有进入官方的档案啊，所以等于是说，你去查一些史料的时候，其实它不一定能够完全的复原就当时的社会真实的情况啊。有时候我们还需要比如说像文学文本这样的作品来刺激我们的思考，来补充来辅助我们的认识。那么我接下来就进一步细读人口普查报告的内容，发现这段耐人寻味的记录哦。我先念一下，就是第一句，他说 Race and religion are conceptions not readily separable by the Oriental mind, and this is especially true of the Mohammedan Malay mind. 所以这是一个英国殖民地官员的口气，他就说他注意到就是在马来亚地区的人，他们没有不太能够区别种族跟宗教，那么对马来人来说特别如此。那么所以接下来他就会说所以在不少的情况当中，那些非原生的伊斯兰教徒 Chinese converts to Islam 他们叫做 Malab 在人口普查当中还是被记录为马来人那么等于是说在地不一定是这样认为这些非原生的伊斯兰教徒是马来人，但是在记录的时候却变成了马来人所以又是一个日常生活和官方记录之间的一个落差那么接下来这个报告里头还提到说，混血儿也被当成是马来人。 So children of mixed Chinese and Malay blood brought up in the Mohammedan atmosphere and to all appearances Malay in habit of life and general characteristics would almost invariably be so returned. 所以他这边在告诉我们说，就如果是华人然后寄居在马来人家庭当中，他在普查的结果里头是安置在马来人的范畴里面的他不会去问说哦，你可能是一个被过继的人或者是一个混血儿，那么可能有可能把一部分归入华人。所以最后一点，这个英国殖民地官员在写他报告的时候最后一句哦，他就说这些马来书记，你想告诉他们怎么另外的安排这些人的这种归类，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那么我们从这样的一段文字可以得知哦，就是首先我重复一下，改信伊斯兰教的华人在生活当中叫做 Malab， 而不是意指希腊人的托尔克。那么再者，报告也指出，就负责点算人数的马来书记经常把改变信仰的华人或混血儿通通都算作马来人。这也就是说，官方档案里面的马来人这个范畴其实涵盖驳杂的种族成分。那么我们应该怎么来理解希腊人这样的一个称号呢？我们不妨重新体会老穆斯林的生活处境。他在小说里就是小说里面，当教师夸赞他国语说得很好的时候，这个老穆斯林会说，哎，这哪里够得上说好，我只不过是胡诌几句罢了。那么这里除了学生之外，很少说国语的，我平时所接触的通通都是马来人和南方人。
这样的一段话就告诉你说啊，这个外江人生活在的地方其实是非常辛苦的，不见得我跟你是华人我们之间就有沟通的渠道，因为基本上是鸡同鸭讲嘛，对吗？那么由此我们可以知道哦，老穆斯林他是一个在英国殖民地政府统治之下夹处在来自闽越的中国同胞和在地马来人的中国北方移民。那么华人在当地属于少数族群，那么老穆斯林他占据的社会位置因此是一个边缘中的边缘。希望大家明白我的意思嘛，因为都是南方人，那么他自己是一个北方人，然后发现自己在一个那么奇妙的一个社会环境里面。那么由于个人的这个族群身份呢，他纵使有自己的看法也必须配合大多数人加之于在他身上的称谓还是或者标签。就像他在小说临近结尾时所说的，就带有那种我自己觉得带有一点无奈的一种口气，他提到我来本部差不多有40年了，坡上的人有的说我是云南人，也有人说我是山东人，但是马来人又说我是希腊人，我自己也弄不清楚我是什么人。那么饶富意味的是中国的山东省和云南省都有不少伊斯兰教徒，那么尽管老穆斯林没有说清楚坡上的人属于哪个族群，但是我们可以从这段小说的叙事话语里头知道，在地的社会流传着诸如云南人、山东人、希腊人这些称谓的标签，就是等于是我们说他的生活环境是非常非常有生机的，就是非常活络的，我们英语叫 organic， 就是有各种各样的这种称号和称谓和标签在流通。那么人类学家陈志明他曾经在丁加奴的华人穆斯林社群当中做过实地的调研，他发现了云南人的称谓有一种策略性的用法。那么所谓云南人，他并不只称来自云南的中国移民，而是用来标示原生的穆斯林身份。我们一起来看陈志明怎么说。他就说也是英语的，我这边给大家翻译一下。第一句他说的是，在丁加奴一带的这些华人穆斯林，他们其实是中国回回的后裔。那么他们其实和非原生的穆斯林，就是说 the converts， 是处于不同的社会位置。那么这些回民的后裔在马来人社群当中被看作是 orang 云南，就从云南来的人，就云南人。那么他就进一步的说明，这个标签之所以会产生，是由于在马来亚定居的这些原生的穆斯林，他们需要向马来人解释他们的这个穆斯林的身份。那么与此同时，他们也必须区别于那些后来改信回教的和那些非穆斯林的华人。所以我们最后来看一下，就是一个总结哦。那么陈志明是这样说的，那么云南这样的一个标签后来变成非常的方便， so became a convenient label for the 回回。这边讲的是马来亚的这些回民的后那些回民的后裔。So whenever there's a need to explain the identity to both the Malays and the non-Muslim Chinese， 所以就说这些回民的后裔，他们在面对马来人，他们在面对非穆斯林的华人的时候，他们要解释自己是什么样的人的时候，他们有时候会说自己是云南人。当然这个云南也大概跟我后来看的材料，就是同一篇文章当中陈志明提到说是因为在地的马来人知道郑和是回教徒那么郑和的老家在云南一带所以有这样的一段渊源。那么陈志明最后的总结是说， The label 云南 is used to stress the original Islamic status of 回回。这边就是说这个称号这个标签是来强调自己的原生穆斯林身份。
再来就是画了一道就是自己还有非穆斯林华人之间的界限，这是一种界限。第二种界限则是这些原生的回民后裔的穆斯林，还有那些后来才改信伊斯兰教的华人。所以会发现这个云南人这个称说，它的策略性的用法有非常复杂的意涵，有多重的一个面向。那么其实我觉得这样的生活其实是我们现在讲可能觉得很好玩，但是其实可能还是比较辛苦的。就是说你为了标示自己跟另外的一个族群不一样的时候， 你的身份的一些参数被划分的非常的细，对吗？首先是马来人跟华人，那么华人当中还有根据宗教你再继续的划分，然后但是你划分出了华人穆斯林之后，华人穆斯林还有跟在地的马来人也都是穆斯林的马来人又有重叠的部分，这种分分合合说明那个当地的就是在丁加奴的一个生活环境的一个复杂性。那么说完这个云南人的一个策略性的用法哦，我们可以得知其实可能有这样的一个谐音的一个处理。就说特别有意思的是在马来文里希腊读作云南，非常接近云南两个字的谐音。这也就是说云南人和希腊人他 听起来有那个发音近似的一个效果。那么因为老穆斯林他不是原生的回教徒，所以他不可能是云南人，对吗？所以他不是 all around 云南，所以当地的马来人说不定决定采用谐音的那种称谓，所以可能带有一点玩笑性质的，我们讲 wordplay， 就把老穆斯林换作 all around 云南尼， all around 云南尼有可能就是希腊人这样的一个源头。但是我那时候就这个故事我追了其实好几年，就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为什么是希腊人，为什么是希腊人。我开始的时候以为觉得哦，追到这里就差不多了，但是其实有一个关键的情节，就是那个教师其实有问那个老穆斯林说马来话究竟是怎么发音的。那发音的其实又跟云南一点关系都没有啊，是托尔克，你记得吗？是托尔克。所以按小说里的那个情节内容，马来人在叫老穆斯林希腊人时发音是托尔克，所以跟这个云南尼好像关系又不是很大。那么叙事者我于是联想到土耳其。那么东南亚的马来文明确实有不少关涉希腊还有土耳其的文献记录，这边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今天没有办法逐一的举证，因为如果要讲的话可能要再讲半个钟头，那么我觉得也太过的那个学究气，你们可能会觉得比较闷。那么这边我就直接来分享我大胆的一个意向，那就是1920年代的土耳其刚脱离奥特曼帝国，刚才我跟你说了他们也是20年代完成自己的一个世俗化运动嘛，成为新兴的国家。那么根据一个学者 A.C. Milner 的研究，马来亚的马来文印刷媒体对这个回教国走向世俗化走向现代化的进程非常的留意。那么这当然不足以解释老穆斯林如何从托尔克的马来文发音了解到自己被看作是希腊人，但是我基于当时马来社群对土耳其时事发展的兴趣，揣测托尔克也许跟一群从希腊迁徙到土耳其的移民有关。那么我谈到的其实是一个讲希腊语改信穆斯林的族群，他们原本居住在希腊的克里特岛，他们在希腊社会里面被叫做 Turco-Criticos， 在英文文献里则被称作 Turco-Cretans。 其中 Turco 的语速和托尔克谐音，所以这边就建立了第一层连结。那么再来就是在希腊社会这样的一个特别的文化语境里面，无论是从族群，就是说这群生活在克里特岛不是希腊主导地方的社群，或者从宗教就是伊斯兰教的角度来说，他们都是希腊社会里的少数，因为当时希腊更多的是东正教教徒，算是一个他者的社群。那么值得注意的是，例如希腊人指涉的华人移民现象，
土耳其和希腊在上世纪初也经历了人口的迁移，所以这个人口的迁移，说不定也是一个突破口，让我们破解希腊人这样的一个称说的办法。土耳其和希腊两国，他们在1923年1月30日的时候，在瑞士洛桑签订了一项关于人口交换的条约。那么，根据这项条约，居住在希腊克里特岛的穆斯林被迫迁往土耳其，而土耳其境内的东正教教徒则迁往希腊。啊，那么这次强制的人口交换成为了20世纪中东巴尔干地区最重要的历史事件之一。那么对希腊和土耳其两国的历史文化各方面的影响至今还是存在的。那么马来文亚的英文报它有间歇性的报道了这项人口的交换。那么很可惜我自己没有办法阅读当时用找遗文，就是找遗出版的马来文报章进一步论证，但是我的假设建立在 Milner 他的研究的基础上面，因为 Milner 他自己认为当时的马来亚的马来文媒体是非常关注土耳其的实时发展的，所以等于就是说马来亚的在地马来社群应该也会非常关注这个牵涉土耳其和穆斯林的人口交换的事件。那么这群在克里特岛住着的穆斯林，他们在迁往和定居在土耳其之后，非常挂念自己的希腊原乡，那么将这种认同视为自己身份相当重要的一部分，所以在土耳其社会里面，他们也是他者。那么类比小说希腊人的情况，老穆斯林在当地马来人的眼中，也很可能是一个还没有真正认同马来亚本土的教徒，当然这是我的猜测啦。虽然就是他去了马来亚40年，那么他改信回教，但是一直没有博得马来人他真正的那种信任跟认同。所以通过这个角度，我们来理解老穆斯林在马来亚的处境，我们可以体会到他很可能是面对一些针对改信伊斯兰的回教徒的成见。那么根据另外一个学者 John Clamer， 他就提过说，在印尼非原生伊斯兰教徒他们经常被视为懒散、不忠诚，或者意图争取婚配对象或者经济利益的投机分子。所以华人穆斯林会面对这样的一些成见在印尼。那么我们据此不妨总结说，小说里暗示的这些草根的互动，就是这个老华侨他平时跟这些马来人还有这些南方人打交道，那么其实他产生了希腊人这样的一个称说，来区分原生和非原生伊斯兰教徒。所以具体我们不知道为什么叫托尔克，可能到最后我们都没有办法破解，但是我们知道说他肯定有这样的一个区别，就是原生和非原生的穆斯林的区别。那么原来共同的信仰未必能够保证内部没有狭隙，所以对老穆斯林来说，每天和这些马来人和南方人跟他们一起生活，接受希腊人的称谓很可能是出于无可奈何。他在小说里就说到，我也是中国人，我也知道我是中国人，不过马来人都叫我希腊人，我也就算了。那么由始至终我提出的这番解读其实有好几层，还有几层考量。首先就是由始至终小说没有安排一个叫做老穆斯林的就一个把老穆斯林叫做希腊人的马来人出场，我们作为读者的只能够拿文本里面的这些也等于是这个老华侨的一面之词来做解读。那么再来就是根据我刚才介绍的人口普查报告的史料，马来人这个范畴其实非常的复杂，我们也不知道说这老人家讲的马来人究竟是什么样的马来人究竟是不是从印尼迁过去的，是不是有阿拉伯血统的。因为我们都知道嘛，就是我们2017年的那场总统选举之后就知道说马来姓这个东西跟中华姓这个东西是一样复杂的。因为我们当时2017年看到的几个总统人选，
一个马来文说不好，然后两个是有印度人父亲的，但是他们都能够成为我们的候选人，被称作马来人总统的候选人。对，所以这马来人这个范畴其实也非常值得我们反思和推敲。那么再来最后一点是希腊人这个称说的应用范围有待进一步的考证，我们还需要做的工作还有哪些？第一就是更好的了解马来亚境内的印刷史，就是刚才我提到的，就是用爪哇文去出版的那些马来文报章，真的应该，我其实应该设法找人去看一下当时对土耳其的报道是怎么样的。那么第二还需要做的工作是去多了解伊斯兰教在马来亚的传播史，就是说在马来亚这个伊斯兰教是通过什么样的方式传播，以至于会有这些类似于希腊人这样的一个称谓的出现。那么至于老穆斯林为什么一直向采访的教师强调自己是希腊人，我觉得我说了接近其实刚刚超过一个小时，那么可能想休息一下，我们不然今天反正人比较少嘛，我们就一起来讨论好了。好，所以我的报告今天就暂时先做到这里，谢谢各位。今天这个讲座很特别哈，我想说除了说讲故事有故事听，然后呢还很悬疑哈，所以待会儿我们可以来讨论一下这个，如果没有别的，当然也欢迎其他的那个问题。那我想大概我先给大家一点时间沉淀一下，组织一下，我就大概顺便总结一下。我自己刚才其实我坐在那边，其实之前看到那个文章的时候，其实我自己还没有看原文的时候，我就在想哦，他除了可能希腊人是Greece， 如果是音译的话，那我本来想说哦，有没有可能是斯拉的那个就石勒。那个，因为石勒本身也是 Straits 的意思，海峡的意思，搞不好可能人家就把它当成一个 Straits Chinese， 他本来就是一个爸爸一个。可是刚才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线索是，其实应该不是，因为他们口语叫出来是 Turk， 是 Turk， 那可能就整个推翻我们另外在想。那我觉得这个昭成今天谈的这个话题，除了对我们文学啦、作家啦。当时的华人社会啊什么的一个探讨，我觉得也跟我们明世经典这个系列的特点很能体现啊，就是说他们刚刚我开始就说了，我们的学人他们会分享他们自己的一些研究的成果，跟我们之前有其中几位老师的分享也一样的，就是其实我们甚至可以看到他们研究的一些过程，他们会分享他们整个的思维整个的思考流程啊，尤其今天这个我想可能更明显，因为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跟我有一个同感，就是说其实我们不是在单单听学术成果的报告，其实昭成带给我们的其实是一个很难得的，是一个我们平时比较少接触的一个科研或者学术研究的一个过程的一个分享，所以我想说可能把焦点也放在这个部分哦，因为我觉得很有趣的是如果今天有比较年轻的一些学子，可能对他们是一个启发或者鼓励，因为我们一般人会觉得说哎呀研究很沉闷对不对，很乏味很枯燥很艰深很难去从事，其实今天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昭成给大家一个很好的范例，就是其实常常我们学术研究其实更多的有点像推论啊悬疑啊，就是年轻人喜欢看的什么 CSI 啦，什么那种什么柯南啊，这些 Sherlock Holmes 啦，这样的一个解决疑难杂症啊，一种悬疑历史悬疑的这样的一种过程。其实科研这个也是一种啊，就是我们不是很闷的在爬书，然后哇读书读到要睡觉，然后眼睛要掉出来这样子。其实他要很多的思考，很多的推论。胡适就讲了嘛，我们大胆。假设大胆假设，然后呢，我们小心求证。大胆假设要想象的嘞，所以学他们不是学究，不是很沉闷的那种书呆子。那小心求证的过程其实可以很有乐趣的。
你看他今天到今天，我相信都不能确定自己的 论点是什么，这个才好玩，甚至可以带多一个问题来拉大家下水。好，所以我想可能这是一个也难得的是我们可以参与的，在这个 Q&A 的过程中同样可以延续，因为我们其实之前很多讲座可能交流的时候就会偏别的一些题目什么，那我觉得今天也难得的讲者留给我们一个问题打在上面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当然也欢迎其他的问题，不然的话我们也想听一下在座的各位对赵晨提出来的这个疑问有没有什么看法，尤其是哪一位如果有去看原文看过小说的，那我相信就更有意思，这个会更深入。我再就是重新把这个问题的背景说一遍，因为我其实有注意到我自己的语速可能有点快，所以这个问题如果说铺展开来是这样子的，就说这个老华侨他每天跟人家打交道的时候，马来人会叫他希腊人，但是他现在遇到了一个新课的教师也来用同样的，好看起来好像是用同样的一个称说，但其实可能目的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就说跟这个新客在交流的时候他希腊人跟马来人交流的时候，那希腊人是他没有办法他必须接受的一个标签，但是他在跟这个新客教师在互动的时候，是他主动提出来说我是希腊人，我一直跟你说我是希腊人那么这其实我觉得很有意思，有没有人有什么想法，为什么会有出现这种这种情况？我当然有自己的想法。这位，我们可以到后面那个麦那边，大家可以听到您的发言。好，谢谢。方圆，我们先自我介绍一下好吗？谢谢。大家好，我叫尹志宏。特别感谢那个曾老师的分享。关于这个希腊人的这个问题，我是自己是这样理解的，就是说因为我在日本的时候，我碰到很多那个华人小孩，他们只是会写中文但是不会说中文，然后我在新加坡和马来西亚以后碰到很多华人只会说中文不会写中文，然后这边小说当中他强调说那个老穆斯林他是写的是希腊人三个字，而且他写的笔画一点不差，所以说从文化传承上来说他应该是会写中文但是他自己信仰的是现在已经是改信回教，而传统华文里面可能对回教算不算是中华传统的文化，或者说他自己原来受的教育是不接受这个文化的话，可能是另外一种认同，所以就是说他自己现在是处于一种应该是比较迷茫或者是分裂的一种状态，因为希腊人他写出来的和他听到的那个说法和那个叫 Talki 的话应该是土耳其，或者是而和他就是说他写的和他说的听的基本上是不能够完全结合在一起的，所以他这篇文章我觉得他可能是表现的是一种这个文化他各种就是说他是怎么样一种怎么样传承的，还是说他是怎么样一种认同的一个角度吧这是我的一点思考，谢谢。志宏对吗？尹志宏。志宏，对，谢谢你的分享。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在志宏的理解里面，这个老穆斯林，这个老华侨，他是比较单纯的，他是真的，觉得很混乱，然后是有点，不知何去何从的感觉这样子。那么我们有没有这我觉得这个解读是可以成立的，因为其实文本的线索比较少嘛。但是有没有可能把这个老穆斯林想象成是他有其实有更多的这个主动性的，他想强调自己身份认同的某一个
部分吗？我这边这样讲的时候，我可能让大家再思考，我回去那我其中一张简报可以让大家再看看那个文本里头的内容。就是那个教师不断的在跟他讲，你是中国人，你不是希腊人，你是中国人。所以他其实是一个新客，我们要想是一个新客跟一个上一代可能早他甚至是一代半的，因为他在这边40年了嘛，的一个华人移民的对话。所以这个我，但这当然是我自己的解读，我觉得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的意味在里面。有没有人想到其他的？我不是说我的是标准答案，但是像志宏刚才提供的是一种可能性。那等一下我跟大家分享的可能是另外一个可能性。还有没有人想到其他的？还有哪位要发言的吗？或者提问的吗？或者提问其他的问题也可以。都行。哎，请。你好，我是婉月。我想请问一下，因为我没接触过这本书，我没读过，所以这整本书里面这位老穆斯林他是用什么语言来跟马来人说话呢？他没有具体说，但我的猜测是马来语，因为他其实就是在这篇文章当中另外一个部分其实是他跟他家人的交谈，然后林餐厅有非常具体的标示出说他跟家人的交谈是用马来语进行的。好，那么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再猜测，不过还是没有办法解释到后面那个托尔克这个问题了。就是说因为如果是马来语的话，那马来人称呼华人的话就是 Orang China， 甚至可能 Borneo 那一带甚至说成 Orang Sina。 那听起来就刚才我有留意到前面那位观众他说希腊人的时候他其实也发成 Sina， 有一点这样的音，所以我不知道在这个声音上面会不会就是很接近。那会不会在探讨除了就是宗教这一块之外，也探讨他身为一个中国人 Orang Sina 在融入，在尝试融入这样子的一个社会里面，同时他也对自己的我也知道我是一个中国人这样子的一个疑问，我是这么说，不过还是没有办法解决到这个托尔克这个问题了。不过谢谢你的分享，我觉得这个也是很有可能的，就是说他这个老穆斯林非常就分明就是在40年之后分明对自己的一个社会位置还是其实我觉得还是不是特别有把握的，因为他必须用那种他会穿广服装然后带着一个松贡，然后好像必须 来 signal 什么东西这样子，对吗？ It's very weird， 所以这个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意思的。还没有什么其他问题，不一定就是执着于我刚才提的提问，还有什么其他的想法，不一定要是问题的，也可以说分享一下你听报告之后的一些想法跟感受。如果暂时大家可能还在享受，我可能再插多一个问题，因为刚才可能我们拓宽一点，就是说刚才我也留意到，就是说赵雄提到，就是说作者他也提到说他可能不一定算南来作家，因为他是来了之后才开始创作，所以我觉得这个也蛮有意思的，因为我们历来南来作家、南洋作家，其实大家都一直有不同的想法跟争论呐。因为最麻烦就是因为我们建国之前没有国嘛，那怎么算？那一个人来，除了土生，基本上土生很多也不懂中文，那多数作家都是南来，那是要来多什么时候来？来多久？待多久？写了什么？怎么写？都是我们一直讨论的。不过刚刚他提到这个，就可能也蛮有意思的，就是我们之前多数的都是已经成名或者能写出版过了。发表过了的作家才来过的。那他提到这一位，就是突然间我觉得说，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疑问，就是说对哦，那南来之后变作家的能不能也叫南来作家，还是不算？那如果不算，他们算什么？不算算什么？那算什么？可能这个我们听昭晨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我想这个就是大家可能也关注的本地新华文学的一个大家会思考的一个问题。我原本只是做一个非常单纯的区分，但是我觉得，易凯把它变成是一个学术课题了。
没有，但是我觉得这是非常有意思的，就是说我们现在新加坡很多时候在谈一个自己本土华族文化的殊异性或者独特性的时候，到底要怎么思考嘛？那么，因为从某一个角度来说，如果我们把林参天不要按一般男来作家的想法来归类的话，他就是我们的作家嘛，对吧？他就是当然，因为他来到马来亚当然我们也要承认马来亚那段历史，他就变成马来亚的时候才开始创作，等于是马来亚变成是他创作的土壤。这样子，但是我觉得，另外一个理解的方式，就看你个人的立场，就是说，如果南来他，只是描述这个作家作为一个人他的一个迁徙的路径的话，一个进路的话，那还是可以，就是维持原来的这样的一个成说，叫做南来，就等于是南来的作家啦，南来作家是南来的作家，所以林参天我们就把它收为己有了，就是我们本地作家了，本土作家。OK， 好，那观众有还有其他的想法要分享吗？还是有什么问题要问一下昭成？没有的话，我想时间也刚好差不多了，那我们就再一次的谢谢大家。这个星期六下午来跟我们分享，那欢迎如果待会儿要留下来再交流也可以，谢谢大家，好，谢谢昭成，谢谢。